咱来看这款花干吼，伊到底是水伫倒？第一个呢，就是咱看伊迄个顶悬的迄个荷花墩有无？就是伊开喙的所在吼，亲像迄个荷叶波浪形吼，这叫做吼荷花叶斑吼，荷花叶斑。啊，这个喙墩啊，做遮尔啊水着，伊的含义是好喙水吼，好喙水。啊，咱拄则我讲哦，咱较早嫁查某囝从这做嫁妆对无？啊，伊希望讲吼，我这个查某囝吼，嫁去吼，迄个呢会当得人疼，啊，你得人讲得人疼，较赢家己戆戆啊拼对无吼？啊，是安怎会得人疼？你吼，迄个咱讲的吼，喙爱较甜的啊吼，爱会晓看到咱这个啥时大是亲戚朋友来，爱会晓讲叫啊，袂使急点点啊，对无吼？啊，所以讲吼，你这希望讲查某囝嫁去了后，会当好喙水。哇！你查某囝吼，若好喙水吼，通啊得着大家大官吼，甲这小姑啊吼，大家安尼安怎会来斗疼惜啦吼？所以伊的意思吼，是希望吼会当迄个好喙水啊，得人疼吼。过来吼，过来咱来甲看哦，对这个荷花斑，另外恁来看有一个迄个香槟墩有无吼？啊，咱亲像吼，一个查某人啊，双手吼叉腰吼。双手叉腰安尼吼，啊，这什么意思呢？这代表讲吼，望这个查某囝吼嫁去了后吼，免安尼吼做甲遐，免安尼做甲要死啦。因为较早吼，农业社会啊，有当时啊，你若是嫁做熟人哦，真正是吼做甲个要歪腰去吼啊，所以讲，当然咱做爸母的希望讲查某囝嫁去吼啊，看通啊。像人少奶奶安尼吼，享受清闲啦吼，所以讲伊个有做一个这个吼双手叉腰吼，你看伊这个盾哦，伊用透清的玻璃吼，迄个透明的，咱台语讲透清哦，透清的玻璃安尼做哈。过来咱来看吼，这个花干上重要的主要的迄个啥重点吼，个伫个你看伊倒圆大，这个上介重要呢吼。这款牡丹花干绝对巴肚拢做甲圆大。我一个讲甲车恁就知影，当然是意涵，就是讲查某囝嫁去了后吼，一定爱吼，这个啥呢？会生吼，会生上重要。较早咱知影吼，一个做事吼啊，初做初食啦，啊做事都爱吼，爱有真济骹手来斗相共，所以啊，当然是这个吼望吼。阮遐嘛讲愿望吼，当时阮咧读愿望讲会当安怎咧？会当吼较高生咧啦吼，上好是生查甫诶吼，啊来添丁吼，啊生查某嘛无要紧啦吼，添丁添口搁发财吼，这是上好吼。所以这个吼大肚乌诶造型，这个足重要诶吼，这个就是这个意涵就是一定爱会生。过来伫个巴肚顶悬吼，伫个巴肚顶悬你看。有搭牡丹花对无？啊，这个牡丹是代表富贵啦。吼，这个查某囝去看通啊吼，享受一个吼，有这个富贵的人生啦。过来你要看下边吼，就是迄个咱伫讲的竹圈哦，啊，咱咧讲做迄做骹臀啦吼。顶悬是喙臀，下边是骹臀。你来看下边的骹臀，你有注意看到无？伊毋是。伊用迄个有色的，伊根本用透清的吼，这个足重要。这个代表啥？代表讲吼，阮这个查某囝是清底，是在色女啦吼，色女啦吼，在色女吼，在色吼，啊是清底，是迄个吼规矩矩的吼。啊，你若是从这玻璃花干吼，规矩家己起来看伊的迄个啥骹喙底吼，看伊骹喙底，因为这玻璃花干拄则讲是用烧的嘛吼。你当看到伊遐有一个灯材材痕，用一个加刀遐加一个材吼，所以看加喙甲变起来，看佫有带材，吼，佫有带材。啊，你甲想看觅，安尼干那一支玻璃花干尔有遮尔济无共的啥，无共的这个意涵吼，而且这意涵拢足好的吼，所以讲较早嫁出较功夫的度假一对这个牡丹花干吼，伊。一般呢，这是差不多伫个迄个一般吼，这款花干哦，上足看到差不多伫个1950至1970吼，
即骹刀吼，即1、20年吼，伫个咱一般民间的红架桌顶吼，有个人红架桌顶凡说还佫摆即款牡丹花干，毋过用牡丹花干吼是安尼吼，水是足水的，毋过你小可磕着吼，会破去会起去吼，所以尾仔即摆人大部分拢改做迄个灰亚的吼，灰亚的花干吼较济啊。就是讲，迄当阵啦，吼，伫个庄骹吼，都有摆即款，伫红架桌顶有摆即款牡丹花干。啊，伫个早期吼，即款是算吼，就是讲咱一般吼百姓生活的日常用品。所以上早期的时阵，牡丹花干要搭买，甲各位报告，正伫5金行，吼，碗盘行，吼，5金行就买会着啊，吼，5金行就买会着。啊，若摆伫红架桌顶的吼，一般就是有啦，拢摆红色较济啦吼。人会想讲，迄就是喜气吼，摆红色的，啊，嘛摆淡仔色的嘛真好吼。啊，嘛有人呢摆即款青色的，因为即款的吼，就是咱有一句话叫做青笑有无吼，就是即款色你看这翠绿的有无？伊的迄个啥？看到安尼娇嫩欲滴，咱台语就是讲看到足青笑的。足青笑哈，好，